来吧，大病号。啊，哎呀，这又打着针，看看，然后呢，哎，又发着烧，又感着冒，又玩着游戏。啊，我给你买的吃的，这回补一补吧。我买啥了？还行，还行啊，是你爱吃的吧？有两个我爱。有两个你爱吃的呀？生病人买水果，你给我买一堆小食品，你干啥？你当你自己生病呢？你这不是意思说我整点水果吃，当小孩宠着吗？对不对？我整点水果吃。哎，这咳嗽的。哎，行了，咋样啊？感觉好多了。好多了。那你这咳嗽，咱就别抽烟了，行不行呀？咋不可能呢？都这样式的，你看，还抽烟？那是我唯一的精神支柱啊，那玩意儿不说不行。咱们记2天不行吗？那绝对不可能。那有啥不可能的呀？好，不要说话，不要说话。哎，好了，嗯。